有的时候吧，就是我在琢磨着去解决一些问题的时候啊，就是如果这个问题你没法从根儿上去解决的话，我都觉得你没必要去思考啊，你琢磨它没有什么意义。就是你老琢磨着去治标不治本，你这个问题还是最终解决不了啊。这段时间啊，这个12306啊，就是那个火车售票抢票系统被骂上热搜了啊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不是临近年关要春运了嘛，对吧？一春运大家就都得抢火车票，是吧？抢火车票呢，可是问题是都抢不着啊，就是1秒钟就售罄了啊，就根本就没有人抢到票。这高铁票到底卖给谁了？我刚才跟朋友测试了一下，普宁到江西上饶，注意了，2点正式开售，注意我的录屏时间是1点59分58秒，马上跳转到2点，只是刷新了一下，不到0.01秒票就卖完了。不单是这一个例子，已经测了几个不同的地点和开售时间，只要是时间一到，秒没。5、4、3、2、1，我操！我操！不光是一个人，就是大部分的人全都是在12306上抢不着票的。那抢不着票，可是还得需要票怎么办呢？哎，那就去那个第三方售票平台去那儿抢，哎，去那儿抢就能抢着了啊。但是呢，你去那儿抢你得多花钱，一个是多花钱，你还得这个买更长距离的这个火车票。然后呢，铁路部门他们又不承认，他们说了，他说我们没有跟任何的第三方平台有合作。12306系统从未向任何第三方平台开放售票接口，也未预留任何的技术后门。他们嘴硬嘛，是吧？可是问题是，现实就摆在你面前。本来我想初期去广州，我也觉得初期应该那个时候没有太多人吧，啊，大家都开始准备上班了，是吧？初期的票也没抢着，那只能抢初8的。初8大家就都上班了，应该还好抢一点，我觉得啊。但是初8的票还是没抢着。最终呢，当然抢着了，去哪儿啊？去了这个第三方的这个抢票平台。昨天我媳妇抢的啊，一开始在12306上抢票，1秒钟就售罄了啊，买不着了。那你没办法，你也不能不买啊。然后我媳妇就隔了10分钟就去这个一个第三方平台去抢票，到那儿就抢着了啊，不但抢着了，还是同一个车厢的。不但是同一个车厢的，还是3张连座啊！我媳妇儿跟我孩子啊，3张连座。他说他没有跟第三方平台合作，可是呢，现实就摆在面前。我在你那儿抢票抢不着，1秒钟就售罄。我隔了10分钟再去第三方平台去抢票，结果在那儿就抢着了。抢着了呢，还是3张连座。然后他们的那个就是铁道部的那个发言人啊，那些什么后台什么算力、运力那些总工程师跑出来讲的那个话，就给你的那个感觉就是怎么着呢？我就这样了啊，有本事你过来打我呀！可是你又打不着他啊，气死你啊！就这种感觉。如果所有的旅客都直接上12306，我所受到的压力相比现在要轻一些。把需求提交给第三方，第三方是用机器帮您在插队来刷12306，所以您可能才提的是一个需求或者一个请求，但是他来12306这边可能形成了上百、上千、上万次的访问，那对我来讲其实是一个攻击式的这种访问。从保障公平公正的购票环境，我们会识别拦截。很多人就说啊，这个12306这个抢票系统啊，2013年就诞生了，2013年到现在2026年了啊，10好几年的时间过去了，你这个系统还那么垃圾啊，就是说1年要崩溃好几回啊，还要这个维护。你们有没有合作关系？你心里最清楚了。你去看看我们的评论区的评论吧，不是一个人买不到票，而是大多数提前15天预售，结果还是抢不到票。开售1秒就售罄了，还得候补抢票，但又不告诉你什么时候能抢到。12306这么多年给人的感觉就是你在我这买票，我既不主动，我也不拒绝，我更不负责任。我从候补那一天我就开始在焦虑，我每天上 app 看一下，就告诉你还在抢票，也不知道什么进展了。我就纳闷了，12306是13年12月份上线的
2020年完成了云计算的升级。你每年没有大数据的统计吗？你每年高峰期不做提前预案吗？每年看着这些问题重复出现，还有第三方加速抢票软件的电子黄牛，怎么就没有相关部门管一管呢？很多人还出来给他洗地啊！你知道这个数据量能有多大呀？尤其是春运的时候啊，30好几亿人次的这个算力，它能不出现问题吗？你这样听啊，你感觉真的是挺有逻辑的，30好几亿真的是挺大的。可是你仔细想一想啊，你比淘宝还大吗？啊，淘宝每天啊能有多少人上淘宝的那个系统啊？还有那个股票交易软件啊，几千亿上万亿的那个资金是吧？也是几千万上亿的这个用户，但凡有脑子的都不会信他那些个借口。吃相真的不要太难看，12306，我特别无语。我今天该抢10月1号的票了。我在8点半的时候跟昨天一样，8点29的时候已经进去刷了。8点半的时候，我点到支付的那一块的时候，他告诉我服务器崩溃了，重新加载。我心想我运气不好，服务器崩溃了这个话我无话可说。OK， 我重新进，还是显示有余票。它都不是说是余票2张、3张、4张，不是这样，它就是显示有余票，就说明它票很多。然后我就是点进去以后就是显余票不足，就让我候补了。没说话，然后我今天下午1点多的时候要抢从上海出发到内蒙的高铁，一进去1秒收气，又是1秒收气，你有没有搞错？你说它根本的原因是什么呀？其实根本原因很简单，就是他呀，就是又当又立啊，就是又想多赚钱，他又不敢涨价，不敢涨价，他还想多赚钱，对吧？就像这次我买这个飞机票我买这个火车票一样，我就是多花了300-400块钱啊，我们仨就抢着了，是吧？你去看啊，春节假期这个飞机票啊，你现在去买飞机票啊，基本上不会出现这种就是1秒钟售罄的情况。当然有可能不好买，但是呢，1秒钟售罄的情况还是很少见的，是吧？为什么呀？因为飞机票可以涨价，但是火车票它不能涨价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毕竟你是国企啊，你是垄断企业，你垄断就你自己，对吧？就你自己，而且你这是关乎民生的一个企业，你不能随便涨价呀。是吧？但是他还想赚钱。你去看那超市，那个特价鸡蛋的那个地方，永远都是排着队啊。尤其是那个就是免费领鸡蛋的地方，你得排好几个小时，你才能领到那个免费的鸡蛋，对吧？你是因为那个鸡蛋不好买吗？啊，你去看那个正常价格的那个鸡蛋那儿，那这就永远都不会有人排队，对吧？原因就在这儿，只要这个东西需求大于了它的这个供给，它就一定得涨价，如果不涨价，就一定不好买，就一定得排队。这没办法，这是经济学的基本的一个原理，是吧？没有办法。有些朋友可能就会说，要听你这个意思，看来你就是支持这个火车票涨价，你支持他把这个价格给你调上去呗。如果要真是这种情况，就是总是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啊，我是真的是支持他要涨钱的啊！你不涨钱，你真的是很难买到火车。就是你看现在啊，虽然说这个12306上的这个火车票没有涨价，可是实际上的这个火车票它还是涨价了呀。那我们仨就是多花了300-400块钱才买到的这个火车票啊，对不对？它现在就是在变相的涨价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啊？可是问题话又说回来了啊，他想涨价，他又不敢涨，原因在哪儿啊？原因在哪儿？还是因为他也知道老百姓没钱啊，就是尤其是这个春节还要回家的那些个老百姓。真的是没钱，一年到头啊，在外边忙活了一整年了，也没挣着多少钱，就算挣着了都不敢花，对吧？不敢花钱，那怎么办呢？他要是敢花的话，他不就买飞机票回去了吗？那还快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买火车票？就是因为火车票便宜啊。结果你这儿还给涨价，你说火车票涨价是个事情啊，你仔细想想，它算是一个大事吗？真不能算是一个大事啊，就是一个人多花个几百块钱。可是他暴露出来那个问题可是不小的，就是怎么你连个几百块钱都不舍得花呢？就是一年到头，可能有些人啊，一年到头就回这一次家，可就回这一次家，他那个多花的那个几百他都不愿意，为什么呀？还是因为收入低呀，这才是一个根本的问题啊！整天说这个想要内循环，内循环可是老百姓没钱，老百姓没钱怎么内循环啊？对吧？其实呢，就是之前呢我也研究过，你说它上面印钱了吗？它上面也印钱了，也往下放了，可是呢，就是流不到老百姓手里边啊，就是一层一层，就是从上边啊那个钱哗啦放下来了，一层流到最底下的时候，根本就看不见钱了。
就说黄河啊，我们山东济南是挨着黄河的，只要一提到黄河，咱们都知道历史上黄河是经常泛滥的，对吧？动不动的就黄河就自然性的改道了。可是啊，我记得以前我小的时候，我爷爷就给我讲过，他小的时候黄河里面那个水啊，就离着那个岸边还有那个就是离着那个堤岸啊，也就大概还有1米左右的这个高度就上来了，就这么高。但是呢，到我小时候的时候，就是从我记事儿起，那黄河水量就没大过啊，甚至在我10几岁的时候啊，这个我们济南黄河的这一段黄河啊，曾经还断流过，就没水了啊，没水了，就是能从这头啊，从那个河床里能走过去啊，走到对岸，是吧？地面都是龟裂的那种感觉。为什么呀？啊，是这水没了吗？因为从上游流下来那个水啊，就是被这个黄河两岸的那个农田灌溉嘛，是层层给你啊截流，那一直到我们这儿，这就直接就没水了呀，对吧？就算是你上游放水又怎么样？你截流的地方太多，下游根本也就见不着水啊。前2天说这个现在不是直接要发放那个生育津贴吗？生育津贴现在已经实现了，就是从国家直接发放到那个孕妇的那个手上。啊，我们都知道去年的时候那个开始发放那个生育津贴嘛，那生育津贴是每一个新生儿是要补贴3600啊，补贴3年是1万多块钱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说从2026年开始已经实现了，直接发放到这个新生儿就是孕妇的那个手上，是吧？直接从那儿就发放到你手上。所以说，你说他不知道这个问题存在吗？是吧？根本就不可能的。是吧？我也不是说啊，让你直接去发钱发到老百姓的手里，而是说你想一些办法，就是你怎么才能让老百姓多挣着一些钱？老百姓他能挣着钱了，他不就敢花了吗？他敢花，你到这儿，你光明正大的涨价就可以。你涨了价以后，我不在乎，我就可以买。我买了以后，这个钱不就又流回到你那儿去了吗？是吧？这不就形成循环了吗？是吧？就这么简单的一个道理。所以说嘛，就是只要这个问题解决不了，像12306这种问题啊，它是永远都会存在的啊。2026年存在，明年2027年依然还是这个情况啊，它会不断的给你出幺蛾子，是吧？没别的办法。这期呢就跟大家聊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